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中医老庞。现在呢，夏天到了，这个西瓜开始大量上市了哈。家里人啊，有的时候呢出现这个咽喉肿痛的情况老庞就用这个西瓜霜就是咱们中医讲的这个吹药嘛。怎么叫吹药呢？就是把它这个霜放在这个纸上，卷成一个筒，对着这个咽喉呼一吹，把它吹进去中医讲这个吹药，用这个西瓜霜来给他们治。这个西瓜霜咱冬天也治不了，只有在这个夏天西瓜便宜的时候可以做西瓜霜。今天呢，老黄就跟大家说一说这个西瓜霜它是怎么治。咱们先说一说这个简单过程简单过程就是你买一个西瓜，这个皮儿越厚的越好，把里面的这个西瓜瓤给它挖出去，挖出去之后呢，然后再买一包芒硝芒硝就咱们平常白色的那个结晶体然后呢，把这个芒硝一层一层的铺到这个西瓜里，铺一层芒硝，抓一把西瓜铺上去，再铺一层芒硝，再抓一把西瓜铺上去，然后呢，把这个西瓜的这个皮给它盖上，盖上之后过几天通过这个西瓜壁呢，开始吸出来一些白色的结晶，这个白色的结晶就叫做西瓜霜。所以说这个西瓜霜这个东西可不是说把西瓜熬了提炼出来的咱们看一看，我也买了个西瓜准备做点留着家用，大家看看是怎么样的。咱们先要准备一个西瓜西瓜霜的嘛这个霜要透过西瓜出来才行。这个西瓜尽量选择一个皮儿厚点的。老庞没买到这个皮儿相对来说厚的，因为现在市场上卖的它不可能卖个太厚的，没人买嘛选择了一个这个。再就要什么呢？咱们要用这个芒硝特别准备了一袋芒硝，用不了这么多，我买了一袋咱们先把这个西瓜给它切开。这个西瓜切开就不要这样切不要一下子一切两半，咱们就切开上面的一个顶就可以了选择这个比较尖的这部分，我比较喜欢比较尖的这部分切好，这西瓜皮就是薄了点儿，平常要是吃的话，这个西瓜还是不错的。我们用勺子把里面的西瓜瓤通通的都给它挖出去。旁边放个盆接着。好，我要开始挖了。挖的时候不要太靠这个西瓜边上尽量靠中间一些。那再看看这个光线不怎么好，看里面，基本上咱们这个西瓜就掏空了。掏空了之后呢，放什么呢？就放我们的芒硝了。芒硝来了，手抓吧。芒硝一层一层的把它均匀的铺在这个西瓜里。好，铺一层芒硝，把西瓜放进去，压实一点，再来一层硝。这个芒硝其实我用手抓没什么特别的感觉，不怎么杀手，还可以的。再铺上一层芒硝好，把我们的盖儿盖上。撇了，大概这样，盖上了。我去找几个牙签把它固定一下。好，我们把它边上擦干净，刚才撒了一些芒硝在这个边上，我们把它擦干净。好，我们现在看看这个西瓜周围过几天有西瓜霜出来了，我再拍给大家看教给大家自己做好了，今天就先拍这么多了，拜拜了。